喝了对胃好的。天天都是这样，一睡觉呼噜打个不停，给大家看看啊。我都想知道我今个晚上咋睡觉，天天都这样，要搞失眠了。给过火车来了，我今个非得整整他不中。就行。刚起来你们这儿找俺儿呢，叫俺儿给我帮忙。杨花，杨花，恁爸要睡着了，打呼噜嘞。啊，我刚起来你们这儿，咱整着他哟。我知道。你先尝尝个啥？个啥？来看一看。你尝尝。真酸。真恶心。别搞点小点声。长我的嘴巴里。我给他喂，你拍，你拿着我的手机。好好。这样，快。睡着了。哎呦！一左右。有人。妈妈，你别笑。是啊，左右转一转。喝了吧？咋了？啊，我真酸。你吐来了吧？干啥，宝贝？不知道。啊？没弄啥。我不知道。睡吧。你喝酒喝的太多了。你喝的胃反胃。你胃酸，你吐的黄粉。反胃。睡吧。出去出笑，出去！你睡你的呀。这小给的我咋睡？你睡你的呀。走回去睡。出去吧。睡你的。出去。你给他拍了一下。不知道。喝酒了吗？不是的，我给你做的那个特别那个蜂蜜水，你喝了吧？啊，喝了，这喝了对胃好的。